声音效果综合练习。分析画面，有一组声音效果特效组合，然后我们有一个太空人，一个星球，画面中还有一个粒子的星空。好，我们进行制作。在 A1 中创 New Composition， 这次拉1920-1080，24帧，20秒，黑色底色 ，OK。首先将声音拉入 Composition 中，声音展开，观察波形，将波形起伏比较频繁的区块往前拉动。OK， 取这一段。好，接着可以把声音关掉，制作的时候不会这么吵。接下来创一个 New Solid， 这边拉一个 Black Solid， 特效这边搜寻 Audio， 先拉 Audio Subtone 拖进来，然后给这个 Black Solid 画一个圆形遮罩，之中，好，把遮罩设成 None， 遮罩模式 Add 设成 None， 然后选择 Audio Subtone。这边首先 Audio Layer 选择声音档，第二个 Audio Path 选择 Mask， 然后下面可以调整我们的声音可视化声音的波动参数，这边可以调整它的密度、高度、粗细，它的开始与结束的范围，调整它的 offset 偏离值，调整它的颜色，调整它的光晕颜色。好，这边可以增加它的色阶，最后可以调整它的可视化类型、线条，连接的线条、点，或者是这样子的线条，然后可以选择它是 A side 或 B side。我们这一个把它设成这个模式，用 A side。好 ，Bend 调宽一点，把宽度调粗一点 ，Softness 把它调少一点。OK， 第一个圆圈做出来了。好，波动效果是这样。接着我们复制这一层 Black Solid，Ctrl D， 把它的遮罩调小，点2下遮罩轮廓线的地方 ，Ctrl 按住往内缩。好，接着这一个我们把它调成 Side A， 让它往内。然后这个我们让它的粗度变细一点，密度变
高一点，颜色旋转微调，它的 offset 也可以旋转微调。好，类型我把它设成点好了。好，这样子外面是线条，里面是点。然后我把这个遮罩再拉近一点。OK。好，接着我们在它的外围做一圈线，用形状做一圈线。这一次我们不用 Audio 的 Subtract， 我们直接用线条来玩。首先拉一个圆形，对齐中间，把圆形拉到下面图层，开启圆形的 Stroke， 设置它的参数。在这边我们给线段增加虚线，在这里 Dashes 我们按一下可以增加虚线，再按一下可以增加间隔线，间隔宽度，调整虚线宽度，调整间隔宽度，再按加一次加号，新增第二个虚线，第二种虚线。调整第二种虚线的宽度，再按一次加号，调整第二个虚线的间隔，再按一次加号，调整第三种虚线的宽度，最后再按一次加号，调整第三种虚线的间隔。好，虚线调整完毕，然后我们要给宽度做动态，让它也会这样子抖动。好，我们先给宽度设置一个平均粗度，大概是这样。接着 Ctrl 按住小码表，在语言这边打 Wiggle， 我们用10，然后20，看一下效果。好 ，OK， 这个抖动效果可以。好，我们轮廓线做出来了，也可以给轮廓线调整颜色，或者是我们可以给它一个 Full Color Gradient， 4个颜色的4个角落的渐层，它就是在1、2、3、4个角落有不同的颜色。那我们可以随便指定一下。OK， 颜色有点接近，我给它设亮一点，所以我那么去 Color 给 Shape， 然后我的 Cursor 调亮一点，这样子它既又有颜色，然后又亮一点，做出区隔。接着我们在中间加入一条波纹线，波纹线一样 Black Solid 拉进来，然后 Audio Waveform 拖进来，调整它的左右宽度距离。好，一样让它指定，让它的 Layer 找到我们的音乐层。好，这样子效果就出来了。一样调整它的颜色，粗度
OK， 接着我们在里面再加上上下2排文字，选择文字，点画面。好，第一排文字在上面，我让它是固定的，然后我再复制一个 Ctrl D， 把这个文字往下拉。这一排文字我用数字，然后我要让这个文字会自己像乱数一样跑，所以我们把文字点开，在 Text 的 Animate 这边小箭头点下去 ，Character Offset 新增，然后我们给这个 Character Offset 这一个值设关键帧，在第一帧我设0，拉到最后一帧我们拉到900好了，看一下效果。OK， 这个数字一直在跑。OK， 好。接着我们给这个文字增加一个百叶窗效果，让它有一点像是老旧电视萤幕会有一条一条线的效果。我们在特效这边搜寻 Blend INDS 这个 Vanity and Blend 丢给文字，然后在这边调整角度，调成90度，线会变成横的。好，这边再调整它的间隔 ，OK， 这个效果可以复制这一个特效 ，Ctrl C 给到数字的这一层 ，Ctrl V， 好，这样子我们这一套声音效果算是初步完成。然后我们把它们全部3D 选上，开启 To View Horizontal。看左边的上视图，把文字跟 Wave 往前拉一点，然后把其他的效果错开，前后稍微错开 ，OK。最后我们创一个 Non-Object 空物件。这边已经有空物件了，所以我这边拉进来，把空物件也变成3D， 然后把它放到我们这一个群组的最后面，最后把所有的这一套物件全部连给空物件。好，这个空物件，有一个白色的，我们把它点开，把它的 opacity 调到0。OK， 这样我们就可以拖移我们的空物件。接着把其他物件锁起来，以防万一拖动到。然后我们可以把其他物件先隐藏起来 ，OK， 给这个空物件命名 Music， 这样比较不会乱掉。这个时候我们在空间里面旋转，就可以看到它的层次效果。好，先把画面切回来完毕。我们接着把素材丢入空间中，把太空人丢进来，
调整尺寸，稍微调整就好，等一下还会再调整。背景丢进来，旋转，调整尺寸，还有一颗星球丢进来，放到太空人跟背景的中间。星球需要做遮罩，选择星球，选择形状图层，选择圆形。Ctrl 按住 ，Ctrl Shift 按住，从中间画出一个圆 ，OK， 遮起来了。接着把太空人、星球跟背景全部3D。好，切到 To View， 把背景往后拉。星球我先重新命名，好，然后外星人，太空人，太空人往后放一点点就可以了。好，然后星球放远一点 ，OK。这个时候再切到 One View， 调整位置。好，太空人过来一点。Music， 过来一点，旋转，按住 按 W 旋转 ，OK。好，接着创一个摄影机 ，New， 右键 New Camera。好，移动摄影机，调整视角。再切回 Horizontal， 观察一下背景。背景现在有点太小了，拉大。星球再往右放一些，可以再放大一点。太空人，好，太空人这个位置稍微转一点点，转太多了，转一点点就好。好，这样子。可以再复制一个星球，把它放到旁边，缩小一点，调整颜色 ，HU、HUE，OK， 给到星球，调整色阶，调整不同颜色，好。给摄影机做一个乱数运动。Camera 展开 ，Transform 展开 ，Position 的地方 ，Auto 按住小码表，打 Wiggle， 括号5×10，看看。好，效果不是很明显。5×100，看一下效果，还可以。好，有点快，调到1好了。再让它 preview 一次，按住空白键，等这个绿色的跑完，跑一小段看效果。
好，这一次效果可以。OK， 好。接着我们可以给这个星球或是这个角色一个外环呼啦圈的效果，这样子。我们给星球呼啦圈效果好了。我这一次打一串字，让字绕着星球转，这样子。好，我们先在画面中打一段字。先把字往前拖，不然会看不到。好。OK， 我们把字的大小拉到尽量符合我们的画面范围，也就是目前的这个宽度1920的范围的宽度。OK， 接着我们在特效这里搜寻 cylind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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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丢给这个文字。OK， 文字会出现这样子绕一圈排列的效果。这里 cylinder 里面 rotation 可以调整角度、旋转，不同角度的旋转，还有它的位置，好，还有它的灯光。强弱、灯光角度、灯光高度都能调整。OK， 我们大概调整成这样，然后让这一个文字的 cylinder 去对到这个月球，这个外星球。好，我们调整它的 position， 往后一点，然后调整它的 rotation。OK， 大概对到这个角度。然后我们的灯光现在还要再调一下，不然移动了之后灯光就跑掉了。好，大概是这样。接着我们在这边 render 选项这里选择 outside， 让这一层只显示前半段的 cylinder。接着我们复制这一个文字 ，Ctrl D， 把这个文字一个文字放在这个 mask 的前面，一个文字放在 mask 的后面。然后 mask 后面的这个字我们选择 inside。好，这样子我们文字就把这个球包起来了。包起来之后，我们给这个球的 rotation， 让它自动自己一直旋转。所以我们先编辑一个 Auto 按住小码表，在 Y 轴的 rotation 里面打上 time 乘以，我要让它往右转，往右转应该是打负的，负100。先看一下效果。好，往右转 ，OK， 好。接着另外2个轴，我要让它稍微会自己转，所以另外2个轴我先给动画帧，在第1帧的地方先给一个动画帧，第2帧的地方稍微调整角度 ，OK， 再来再往后拉一点，再稍微调整角度。好，接着我给他们
按下 Auto 按下打 Loop Out， 让它的动作回圈，然后这里用乒乓复制 Rotation Z 一样 ，Auto 按住，点下小猫表，复制贴上 ，OK。这一套就是我们要的动作，然后我们把 Rotation 整个 Rotation 复制到这里 ，Effect Rotation， 把它贴上。这样，复制 Ctrl C，Ctrl V， 好，贴上。OK，play 一下看效果，这样前后旋转，不同轴的旋转 ，X、Y、Z 轴的旋转都有了。OK， 好。然后现在这个文字是叠在 Music 上面，我们先显示到 Music， 把 Music 显示出来，然后把它们都往前拖到最前面，让 Music 把它们叠加上去，好，盖住 ，OK。然后我们把图层效果叠加效果开起来，把 Music 的效果都设成 Add， 让这些效果有点叠加。然后我们可以给文字增加闪烁效果，把 Opacity 开起来 ，T， 然后一样 Auto 按住小马表 ，Wiggle， 速度的话用20，然后幅度的话打50，先看一下效果。好，有一点闪烁，闪烁的比较慢，速度再加上50。好，闪烁的效果不是很明显，再加强到80好了。是不是太快了？可能太快了，再变慢一点，20。让它 render， 等它一下，看一下效果。好，还是有点太快哦，10。调了一圈又调回10了，哦。好，这样子，然后把这个值复制下来 ，Copy Expression Only，Copy 到 T 下面这个 T 贴上，我们看一下有没有贴上啊？Opacity，OK 贴上了，这样上下都有闪烁，然后我们也给其他的也可以贴上。好，这样其他也会跟着闪烁，这个也贴上好了。好，我把它全部都贴上，这样都会跟着闪烁。OK， 好，再把它们藏起来一下。接着我们做星空，再拉一个 Solid，
这一次把 Solid 放到 BG 的前面，先命名 Star 星空，到 CC Particle 我丢给他，然后首先调整它的生命值，调到30秒，让它活久一点，然后再我们先拖动一下，看一下范围，把范围调宽，高度调高，深度调深，好，然后 Physical 这边 Gravity 调成0，地心引力不要有 ，Extra 调成0，多余的劳动不要有。接着 Particle 的类型调成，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半透明的圆，这个是黑色的圆。好，这个调整它的颜色，白色，白色。我们看一下，我们可以再创一个摄影机看一下例子。New camera，OK， 观察一下目前的例子。好，目前的例子大概是这样子。我们把它粒子的范围 ，particle 的范围调紧凑一点，这样可能会比较看得清楚。深度，好 ，OK。particle 的大小，我们调0.8看看。好，0.8太大了，那就0.3。OK。好 ，particle 目前在往外喷，所以我们需要再调整一下它的其他参数 ，extra angle 这个也调成0，然后再看一下。好，最后这个值也调成0 ，vertex 也调成0。那我们再调整一下 particle 的长宽，确定它们不会跑动。接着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设置10 ，burst rate 设置10，我们先播放。好，当 particle 生长到我们要的数量的时候，在这一格，这边是10，先给它1格。好，这边是10，往后拖拉，到我们要的数量的时候，调成0 ，OK。好。把它的透明度调到100%。好，差不多是恒亮的状态的时候，把这个点从这个点按住，往后拉，再把时间轴补上，这样我们就有一个固定的星空。好 ，OK。接着我们切回来原本的摄影机，看一下效果。OK， 好像有点多哦。我们把 size 再调小
0.1 ，OK， 再次调小，好，星空调整完毕。接着我们给它做一个全向投影投射的投射光的效果。我们用钢笔在这边拉一个形状，重拉一下，拉一个形状。微调，OK， 不要轮廓线 ，OK， 给它一个渐层色，点击渐层色，调整渐层色，右端透明度调成0，左端透明度也调成半透明就好了。左右两边颜色可以选一样的。透明度前后可以做稍微微调。OK， 把这个 shape layer 命名为 light project 好 JECT 好，把它放到太空人跟音乐的中间，一样把它设成3D。我们再切换到 To View， 调整 Project 的位置，可以把其他图层先锁起来，以免动到。好 ，Project 可以先把它的锚点挪到左边，这样会比较好调整。好，回到箭头，对到位置之后，我们可以稍微旋转一下，让它切到我们这个声音，然后缩放，缩放完再微调。好，切回 One View， 我们微调，微调它的 shape。Auto 按住可以拉出被支曲线。OK， 给 Projection 一样做一个闪烁。我们可以到 Music 物件里面的 Opacity 复制 ，Copy Expression Only。好，再藏起来，贴上 Ctrl V。OK， 它们都会一起闪烁了。接着我们给它一个 Noise 杂讯效果，调高 Noise。OK。
最后我们先把摄像机关掉，我们给它一个调整图层，黑白圆圈勾起来，统一给一个 noise， 好，然后给一个 glow 发光效果，一样丢给调整图层，让它的发光效果、光晕效果明显一点。好，这样子微调，好。然后最后给一个外光晕效果，把一个 Black Solid 丢进来，丢到调整图层的下面，然后我们用 Fill 给它填色，我们可以填不同的颜色，给它一个遮罩，选择 Black Solid， 选择形状。拉形状，点2下，在轮廓线上面点2下，可以做整体调整。到 Mask 里面展开 Feather 过渡，最后 Invert。OK。好，右边有一个白色的，我们来看一下它是什么。好，是我们的背景，背景不够大，再拉大，以防它再超出画面。OK。最后我们把声音再开起来。等它 render 完之后，好，最后我们再给它输出 Ctrl+M， 选择我们要转出的格式，选择我们要转出的路径。这个叫 Audio 2好了。Render。好，渲染完毕，看一下效果。When I first met you in 2010, you were with your ex back then. I was one of your best friends. We would call for hours until we slept. Wasn't it obvious? 好，我这个格式是有点有点压缩的格式，所以它看起来不是很清晰。但是它可以把这个影片压缩到只有16MB 这样子。如果是原片的话，可能会到几百 M 到1G 左右，那画质就会比较好。这样子，好，这就快速渲染给大家看一下。好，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谢谢收看，拜拜。